心，有原体啊，这个本性，咱是以清净归咱的本能啊，回报啊，在世间啊，咱就用心啊，这个情绪入伫咱即马定中啊，发射着咱的电波能量啊，是咱将着这个能力、这个能光啊，传来到这么顺，是家己即马这个正法啦，你会当来使用啊、运用。一条清澈的天意啊，是神降的，咱家己啦。修行真正咱家己的心念尔，这是咱的家己的境界啦。你所有戒掉嘞，咱这个用到你上界清澈的、上界尊贤的。照天予咱的，咱学的这种规矩啦，真灵这个本意，清净啊，是顺咱的心，这是咱道家的天愿啦。一条清净中的天性啊，灵魂。伊个发性，只有伫咱个心内定啦，原灵个天意啦，进入内性，即个单元啦，咱有一点灵气啦，要来讲着修筑啊，咱个天性，真理。这点意啊，是咱见原体老母啊，伊这条心性啊，定住啊，有咱各有清灵啊，这个天界，咱才有这点清住的真意啊，表明。这是咱的天性啦，一点顺落来的天性，灵魂的灵气，是咱道家这条心，灵魂的天命，见咱清净顺天。这是母娘啊的灵性，来到真稳的天性，上苍的灵魂，是咱见母娘啊这条心，灵伊的天理啦，只有咱来显明见天啊。真愿这个天命，落伫咱即马顺家显会开啦。这是咱的心，人讲心啊，花会开啊，表示咱人真舒服、真愉快啦，无什么担忧麻烦啦，野心。我有这条。清澈的灵性，这口气啊，是咱向着这个原体倒转来啦。咱爱是归元啊，迄个模样啊，灵元的天意啦，一条恢复清净咱的心，佛祖的心是佛祖的心啊。众神，众神的心是众神的心啊！今日咱爱是家己的心，上重要啊！因为要归原体啊，
原灵啊，福本啊，无疑难杂症，迄、那个心病啦、啊，是咱一点灵气啦，清体咱的顺性啊，灵伊的本源命。是咱回到清净这个天元啦，顺着一点气啦，咱伫内定啊，则是家己啊。这世人，咱是照着天理啊，因为咱有母娘啊来甲咱看啊，众神甲咱扶持啊，咱这颗心才会当归。庄严啊，这个真心真理来传话，是咱一点意啦，共同来参考啦，研究，这就是咱道界天灵啊，众生啊，伫这咧回灵母啊，伊个原性。真靈本意攏是定，傳來開源是本性，一條正法正理生啦，攏是一點氣來傳話伊啦。我才有無生出著這條靈性啦，直往。咱的天庭啊，母娘住迄个所在，众生啊有这个规矩，倒转来咱的本性，这个所在啦，是咱即马这个天意啦，回伫每一粒心，有照着天元啊，这个灵性啦。得到一点理啦，拍通咱回到正元心啦，有咱一点灵气，我传到清楚这条心啦，灵魂伊的天命，咱有顺着现世心，这是。真理的天元啊，阿母啊，见咱道界心，将着先天意啦，咱顺家这呢啊种的心，是以清体一点原性啦，我有这呢温故的天性，灵魂。的天命啦，见咱清净中的天意啦，处伫元灵这个天性，来度化咱的天性。母啊，伊的天意啦，只有处伫清净中，咱的天元。你有这么顺的本性，咱再来行回正法的心，这是咱每一个人、每一个心要去处理的啦。这是咱的原则，无法度去甲刷叮当的啦。真元的天理。我只有显露清净中的天意啦，心住天元定，导咱正理的心意啦，找出着这条灵清，顺着一条灵性啦，复原咱的天性，一点。天元的本性，咱只有见落来
瞬间天灵，真理掀开是灵性，拍通唱歌是元神。有咱这条先天心啦，我走路家回庙，这是咱心内底要通天庭。阿母啊，这条种子，这个天宫，这个妖地的所在啦，用安尼来讲，是上界清净，上界更生，生咱这个所在啦。真愿这个天地啦，无看的，无影无迹的，无分野的。这就是咱儒家的圣事啦，传着清体咱的元灵啊，这点则是咱清楚这条灵性。这世间，咱会着无原体啊，真灵是天理啦，因道。这是道正啊，道正，真愿天意是天愿，落在心中清净，一条顺家的天意啦。我只有落定，无留心，是咱一点灵气啦。我因着清楚的心性，有咱一条先天命，啊！我走回着青天神，啊！上苍这点灵气，心嘛稳定，定掉了啦，这就是咱的真心话语啦。发射着正法、正神呐、啊，这种名位啦、啊，是咱照着天中啊、天的当中，咱会当传出着清楚这条灵性啦、啊，天空定住咱的天神、啊，真理的天界啦、啊。普在咱这条元天的心，我有这点灵气，来回到清净的心性，一条稳固的天理，我有落家顺天啦，这是咱的天愿啦。阿母啊，见咱顺定落来啦，你有这条先天的原本，咱只有来讲着通灵啊，咱的圣意啦，这是老母啊的高尚，上好啊的品质品行啦，有诶讲做圣德啦，这是咱。清楚的天灵啦、啊，咱原来天性啊，大本神，随着这条灵性，咱会当用清道心神啊，灵魂伊的天意啦、啊，静落来，咱一口气。你有这条道化的天灵，咱再来出家，这条元神是咱这点灵气，咱看有清净中的心。你有这条真元天理啦，我再来以心嘛为主啊。
是咱在世这条灵性，我要取得原灵现的清净，是咱一条先天的本意啦，降落出神啊，咱的原性，是咱有照着事实。金宝啊，伊现甲遮尼啊清楚啊，的灵性，带予咱天空这个指令，咱才找有家己这个心神啊，附伫咱的身躯，这是原体的本性啦、啊，集合咱的通灵啊，原性。真理这个天元落在正理啊，这个心母娘啊，伊爱是性命啊，相修相转合一，袂阁分开啦，孤阳不长，孤阴不生啦，这就是咱咧讲的天元灵性。要转伫咱遮尼清的心，上从一点理啦，是咱家己爱为主啊！啊，你唔通风带咧戆戆西，到尾也无半项，开掉伊嘛，损磨掉的嘛，是咱一点灵气啦。咱爱是集合。咱的天元有咱一条清楚的灵性，心啊，定条条啊，咱的本意啊，上从一点灵气，我安住啊，现世心定定啦，这是咱主要。一天灵，阿母啊来见心清啊，灵魂伊个本性啦。我只有来讲着回母，回母是咱原生这个所在啊，这是咱头壳内底这粒原品啊，品种就对啦。咱爱是原品啊。上元上品上升啊，这就是咱咧讲的天理啦。顶三元啊，元神、元气、元精啊，元神、元精啊，五元啊，是咱一点理啦。咱这个性情的透露。要运用到正直的精气神啊，会中是咱一点灵源的天意啦。咱人的中气，就是咱的三丹啊，咱的丹田，迄三个心嘛，有讲做三合啊，心主神啊，海宝贝引我出四五条。是咱一点灵气啦，啊嘛是咱今嘛你讲的水火风生甲灵啊，到尾爱归空嘛，只有空才会当容纳嘛，无中的气存在咱的理啊，是咱一点灵性啦，心乎的是天灵啊，说话。真灵的天意啦，是我出家落天性啊，无形注定度咱灵啊，开破正觉心境啊，天元出应天理啦，神功主宰元心，天灵有无转入定啊，
开悟气中合神，一点清楚天意啦，教咱顺灵上天，灵老照天意啦，我来归元无性，真理开元失天性。学着正法是天命，我这条先天意啦，大使命来做起啊！每一个人拢要为开始啊！老母啊，所生迄个天真啊，迄个赤子赤女啊，迄是上顺的嘛？啊，顺的只有因尔尔，啊，伊只有合意合心尔尔。这才是咱修中规中矩啊，修行是安尼来啊，无你要修啥？坎站无同嘛，境界无同嘛，心中的转无同嘛，是咱要堂堂正正嘛，真君子嘛，来表达着咱真嘛，气通嘛。这就是咱的精神嘛，大体的原能嘛，让咱在世间来运用嘛。啊，你这个命，就你这个身躯，才会当发挥你这个性质嘛。规伫真观，真理想，真自在，迄个元神的气味嘛。这是气清清清啊！我才有今仔日来讲到先天这个本啊，本是上悬嘛，无复杂嘛，无尘埃嘛，这是咱的天元道性嘛。来讲到顺家显道神嘛，有一个师姐嘛，伊讲。阿莫讲阮家的代志，我讲恁家本无尘埃啊，安那阁惊别人来讲？一句话我就甲读了呀嘛，爱就是啊乱想嘛，是咱家己爱修条条啦。你这个性啊，会搞怪嘛，乱流嘛，乱心嘛。你要哪倒转啊？天空，你要哪倒转啊？回报，这就是咱会当判断嘛。这人的心嘛，还佫伫遐咧教嘛，教袂顺啊，要么正西，要么倒西啊。心经啊，上界厉害嘛。即讲我唔会过去最高遐，如果两脚去手术，停车红灯。甲天顶的时阵，伊想要行，脚唔振动啊！伊才知影讲，这心经乃真正遮尔啊吃力啦，是咱一点力嘛。咱爱是定住咱的天，真元的灵性嘛。逻辑的想象力啊，我们的抽象化，我们的预备啊。用王水仙稍微弄到七撇一撇顺到而已，有无？规个都走进去啊！啊，是咱看人嘛？你这世人要三魂七撇，要规个这么精致，当然你是要归元宝嘛，啊，就是灵魂啊，这个宝血啊，这个宝光啊。这个宝贝的介绍啊，咱是咧修这个灵宝和光啊，你会当明理啊，传着你家己的心，倒转来原来无心嘛，这种抽出来的真光的路线，要众生照着咱即马随去千万条。这个光线倒转来啊，
规只个元宝啊！一本三万书，万书归一本，一里通，万里通啊！是咱一点灵气嘛？一光照破千暗洞嘛？一滴破千年的义气嘛？这才是咱的宗旨嘛！噶即嘛，真侪人问讲，爱安怎教过我安怎修？境界无同，背景无同，生活无同，福报无同，家己去做主嘛。概率论尔尔，率就是拢相同嘛，一律平率，修伫咱人的规矩啦。用咱这个做啊，用咱的东湖西庙，用咱的乾天坤地嘛，这就是咱家己爱为主啦。修到现主时，杀道阴谋嘛，就是业界嘛。所以讲，咱的性格杀道。阴谋啊，杀就是刣啊，刀就是枪啊，强刀嘛。阴啊，就是唔是翁仔某，你乱阴嘛。谋就是黑白讲话啊，心无主嘛，欲心无主嘛。啊，我伫修道人讲一寡歹话啊，是咱一点意啦。咱再来讲顺家，这条心真源的灵性，来到清体，咱的本性，上苍的天意啦。脑中，咱爱是顺嘛，顺就是太极意啦，太极啦。所以讲，咱讲的是天理嘛，照着天空的顺性嘛，太一真人，伊叫咱三太子嘛，哦，张小老人理嘛，三太子是理罗车嘛，徛中段嘛，这就是咱正法正天性啦，世间。用安尼来积累啊！你就知影咱的真心，咱所有的定住啊，法就是话嘛，定心法嘛，真心话嘛，啊，就是咱的灵台啊，真缘真义的天啦，咱爱是母娘的灵气啦，因伫咱一条。清楚的灵性，咱爱看会啊，咱的天神嘛，神是家己接会出来嘛，你所有精英精华嘛，规身躯的骨髓嘛，你的精力嘛，啊，这就是咱咧讲的，会当用的嘛，会当通的嘛。我真正骨髓的力，我会当予你知影嘛？你的话中这个意呀、啊，伊就是道理呀、啊，心理呀、啊，这才是咱讲的天性嘛。你讲话有清楚无？还是含糊？你的意思都干了呀？你讲袂出来嘛？口字硬硬的，你讲话你敢袂清楚？咱即马咧听机啊，伫咱即马咧过山洞，你敢会清楚？干扰嘛！今仔个火车啊，伫咧个软磅空，虽然火车有电有点电话啦，但是你敢看会清楚？出磅空啊，你都恍然大悟啊，看甲清清楚楚啊！
爱迄个光啦，爱迄个美丽啦，爱迄个亮度啦。所以讲修持要哪修，就是亲像火车出棚孔啦。咱人伫水底无喘气，上界真棒啊！你形容迄个头去撑起来，喘气刹那，这就是转机活机啊！真源的天性啦，互咱悟到一点灵气啦。咱做工的，有的是当工领钱啊，有的一礼拜领一摆啊，有的半个月领一摆啊，但是有照金啊。啊，有的是做毛的啊，你一摊做好有无？你领薪水的时阵有无？情景无同嘛。尤其是你搁加一丝丝啊，你有无？心更加轻松嘛。啊，你做通言啊，你会感觉烦恼啊，恼烦嘛。人就是安尼活伫这个当中嘛，你这个苦困掉了嘛。这就是咱咧讲的，一个困难的困啊，困内底一个木嘛，啊木就是你的性啊，啊，四角头。四个圆箍啊，困伫即个木木，就是东方木啊，老爸啊，你的性啊，啊你来急有无？你就无法度甲拍开啊嘛，弄来弄去，头青目青啊嘛，是咱一点灵气啦。咱爱是回到先天性嘛，修行爱顺天。逆地倒转来嘛，互你袂急你嘛，搁较巧，你找读较悬，一样，性是一样嘛，是咱一点心嘛，咱爱是归落来天意嘛，命带福啊，性带咱的静啊，品静嘛，困静嘛。这就是咱咧讲的天意啦，不过好人的灵性啦，真源这个天地啦，这个心的果园嘛，哈，你心若无足，贪袂离嘛，袂止嘛，一直迷落嘛，这就是咱回报的天性。来到正法正天性啦，上从这点意啦，表态咱的灵性，出现咱的天性，是咱一点灵性，处在咱回报的天灵啦，真理的灵气。我见到金母啊的顺势啦，这点的灵性是咱得通先天本灵，上从这点意啦。我金母啊，回出着心啊，这是咱清净的天界，护在咱罗家。自然心嘛，真灵这个天元，母啊显露心清啊，天是清的啊，所以讲天，伊是啥物拢无的啊，伊只有用空看尔尔，无边无界啊，力大无比啊，所以咱的心清。你这个意会当表现啊，表明啊，这个大自然嘛，自然一直讲袂断嘛。我定讲灵机，你用丹田呢，你讲搁较久嘛，免啉茶嘛。世间用上经呢，你上免五分十分有无？你着嘴巴爱啉茶嘛。但是灵机。
你会吐出到你现主持这个歹味嘛？人讲痰嘛。啊，这才是咱的内丹的运用啊！咱的丹气要通你规身躯的舒服啊，内外是安尼嘛。这是真正捌你的人啊！我要讲给大家知嘛，我是唔知安尼练的嘛。我听你讲训练有够，你的价啊，资格就对啦，无同啦，是咱。要照着咱当下取材嘛，这就是我的就地取材啊！我会当用着这个方法来接着天空，这个妙理啊，妙就是足好足水的啊！别人做袂到的，我做会到的，佮做甲真好啊！这就是咱咧讲的天性嘛，咱浮雕雕家己这个心嘛。是咱一点定气啦，发射到清净中，咱的天理呀，真元本意的灵性，开发脑神清净嘛。今日这个心虽然是无净，但是咱照着这个气氛嘛，照着先天的意味嘛，本无味，但是咱要甲点解？咱凡世间，你有这个接神嘛？接性嘛？内底啊，这种循环难嘛？世间，就咱即满咧讲的轮回嘛，这种轮转嘛，会生死嘛？是对无生有诶嘛？啊有爱做嘛？啊你爱修到完全，搁倒转来无诶嘛？这个原点嘛，啊，今咱是咧讲这点嘛，生咱这个先天一气嘛，点到咱的性根嘛，这个灵宝嘛，很多是天意啦，心台就是咱灵性啊，内底这个明智慧啊，这就是咱讲的天元啊，慧珠慧光。自然的灿烂嘛，是咱落来一点力啦。主动就是咱自在嘛，自然的嘛，自生嘛，这种发动力、发动力嘛，真灵，这个天意啦。我的清楚，咱的灵性啦，得团咱的天元。母娘恢复天意呀、啊，清楚咱的脑神，心内底这个本源啊，真理的天灵啦、啊，元天元神元性，都着一点灵气啦，处伫咱这条慧灵的本性。是咱一点天元的灵性降落咱的天灵，无形的天理啦。我只有照着天元的心意啊，这是天元的圣意啦。我在无形中开元心，你以正法。一点地啦，我来向着先天去啦。真灵本已出天灵，开了一点气精啊！这是咱一条先天的本性啦，对着咱的心降神啊，神亦是更大的呀。从这个性就恢复原来呀，这个天也清光啊。从咱爱是心清，你这个光会当照耀，咱的三千大世界呀、啊，这个大气场是咱这个天意啦。
这个心，咱要恢复健康的心灵啦。真愿真意是天灵，无来请假安定。只有咱的心定掉咧，你才有发射到天光嘛，天元嘛，这种资粮资源教材嘛，是咱一点起啦，自然引导倒来，咱的开始呀。心内底你要甲拍开呀，你才有法度释明嘛。咱即马即个来意嘛，即个真理，伊是伫空诶出来嘛，啊空都无啊，无心中啊。尽管即个灵性啦，咱爱是甲行入来，清净中即个天元啊。这个本性啊，传来这点意啦，见到清净，咱的心理天灵本源道天性，教化咱道明，一条通的天意，化开清净归心，是咱一点灵源净。出家咱的天意啦，接回清净咱的心主啊，主就是为中啊，咱家己有一个拍算啊，有一个主意啊，这才是自主力啦，自性根嘛，是咱一点灵气啦。一世人咱向的是家己的心志。这个志向，灵源会天理啦。我只有见元师老母伊的心，真灵本源道天理，清灵转定上天意啦。母娘就是这么神乎啊，这么良心啊，伊的气温气味是咱听到就知影。这个心是这么的凉态的啊，咱要学就是这个气氛啦，就是这个心好力啦。安尼母娘走我都收圆呀，啊无二二六六要哪收，要哪圆满，要哪整齐。当然母娘有母娘的功夫啊，有母娘伊的困难啦，困难人气候上升啦。无好诶，变好诶啊！是咱一点灵气啦，即就是咱诶心愿发射嘛、生嘛。咱拢是老母即粒种啊，老母甲咱无离开啊。老母要讲话，咱即个心都要老母坐位。尽管即个天性啦，落地。自己的心定是咱一点灵气啦，空中要现咱的心神啊，这是境界嘛，你的体会嘛，你即马抓会着你家己的心嘛，这条光线嘛，这个路径嘛，是咱一点力啦，心内底向咱的天。真元这个灵性表态是一个道案，无唔对。但是咱的这个样品嘛、样本嘛，咱所咧办证件，就是爱这个样本啊，这个伊来给你登落去嘛，安尼才是合格嘛。真灵会天意啦，咱有落家，咱的顺势。显露是天发性，开源是母娘亲。我有这条正理的天源，我才来取得老母这个心转啊！一条正法正天性，这是
阿母啊的天命，到咱落界完成，是咱这条清楚的天理啦，予咱入定咱的心内底。我有这条青天的灵性，对我甲搬入来，我这个内境啊，这种表态，这是自然生啊，自然的力啦。我才有天空这个力啦，老母啊，这个性根啊，做我即马这个气神来讲着天理嘛，天的话嘛，真源的天性啦，铺伫脑大脑底啊，这就是咱讲的天灵本性啦，脑中现出着真源真意啦。上苍这点灵性，引得咱的天命嘛，咱只有用气这个震动而已嘛，内定咱这粒真果嘛，今日是要修心果啊、正果啊、果位嘛，啊，这就是咱的灵台啊，咱的果台啊，这粒心你端正，这粒心你无走正去嘛，照着黄道安尼行啊。永永远远嘛，袂歪去，袂烧浪嘛，袂损害，袂烧崩嘛。这就是咱咧讲的天理啦。咱行清楚这条原神啦，灵元灵气实天啦，转到母娘是伊呀，上苍咱的天元。来讲到这条天理啦，中央这个灵性嘛，黄就是中央土啊，道就是心路啊，嘛是搁倒转来咱的五行啦，咱的五色啦，所以讲这就是咱道家的天性，先天所摄，后天所用啦。安咱在我都合天地意啦，咱人是天地当中嘛，活伫遮嘛，顺意修持就是爱安尼啊。所以讲要哪修，真正着咱的理想啊，咱的理念啦，你的理呀、啊，这种智慧啦，传着你这条灵的出光啦，真理的灵性。传咱清楚这条天命嘛，灵光就是你即马，你中你啊，咱人的心理甲天的原理是相共，这才是光嘛，你明白嘛，你啥物拢知嘛，你无爱阁犯戒嘛，犯罪犯过嘛，我有过失啦，然后也讲不离过。是咱一点气啦，咱也毋知做错拢会嘛。但是你第二届佫故意做错，你着罪啊嘛。啊罪就是咱即马讲小过，啊来佫第二个小过，第三个小过，来着大过一条啊嘛。读册你着知啊，做兵你着知啊嘛。是咱一点地嘛，社会你打头一次。罚款，第二次罚款，阁有罪啊嘛，爱乖，啊嘛都学倒摆白牌，车白牌嘛，啊，即个法律啦，拢相共的啊，啥物人拢是共款安尼啊，是咱一点理嘛，天，尤其是天，袂当乌西，袂当贿赂咧，啊，袂当行后壁路咧。因为天是光明正大，一道门嘛。天是公的嘛，大家的嘛，唔造天公，是咱这个天性啦。天伊做主的，是一点一滴都袂走正去嘛。所以讲你做好天啊，
你这个好就永远记在遐嘛。阿妈，那结束、结果、结效，你这个善就搁在遮嘛。是咱一点气嘛，咱人这个心嘛，拢会暗嘛。吼、哦，我做这唔知去看见未？是咱一点灵气嘛。天啊，又东西南北嘛，三个月一次会得光堆嘛。咱南瞻部洲无，嘛是三个月来一次啊。北古老洲嘛是三个月一次啊，多一年嘛。啊，咱地府有月镜台，有望乡台嘛。你要走会去嘛？天地呢？这大物件呢？所以讲，咱人走偏心，乌白想啦。但天地一是照伫现主时所得所失。安尼记载，从盖棺就定，就定罪啊啦，是咱一点理啦。我讲破啊，这就是天公伯啊，因准的啊，众神是安尼升起的啊，所有的鬼啊、魔啊是安尼降落啊，是咱一点灵气啦，好啊做人啊，这是咱真正的生根啊。有咱一条先天理啦，在世间就用咱的正气正念，这个力头尔。平常时都要做好啊，不管是你属龙刚闪哦，还是官员，还是修持人啊，你这个心都爱光生啊，莫有偷食波，安尼乌暗暗偷来偷去，骗来骗去。是咱一点理啦，我爱显明，则是见天。上苍伊个灵性，只有咱来显露清净。老母啊，伊爱咱复回原来，那颗明亮的心啊。今仔日母娘伊期待是咱每一个心，每一粒星。是明如诸星，毋是你明如啊，拢即粒老西星有无？啊，都无效去啊！哦，咱有看老西星嘛？迄粒星足光个有无？落落来有无？啊，就一个陨石尔尔，一粒石头，看落伫倒一粒星个有无？咱地球嘛，捌位顶面迄个老西星、彗星啊，落落来啊！所以讲，这个天地理啊，佛祖啊，释迦佛祖伊讲悟着，哈，啊，这个天星伊嘛有当时啊，挡袂牢，能量无够，伊嘛落落来。所以讲，咱爱是家己，这个热情嘛，这个热力嘛，相当稳重，咱的力量、力头嘛，是咱。即嘛，咱才想会出来嘛。念就是你想啊，母爱开始就是你的脑神嘛，会正中开嘛。咱人咧使啦，像我即摆咧讲的用丹田，是用中开啊，毋是你用嘴口语啦。啊，嘴口都无效啊，白损毛的啊，拍话无人要甲你听啦。虚言，人甲你听一摆、两摆尔尔啦。我讲二十六年啊呢，啊若无早就断线啦。是咱来知无形的力量，无穷无尽啊，一直延啊，一直绵长啊。毋则讲，你若修好，亲像天，天长地久啊，遮尔久长啊。啊，你哪有轮回的份？当然，你是不生不灭啦，无生老庙啊，会爱你嘛？真理会天界啦，清净中会自在啊。虽然这拢是后天，你有声有音有无？你有叮当就后天啊啦。这星哦挂掉了嘛是后天啊，
你唔能讲伊是伫天空呢？天空的天，天天是伫遮星的顶端啊！天是福个福个啊！所以讲，伊是无限的悬，地是深个深，无底，道理无法度去讲啦。所以讲，一定爱用后天方便法啦，来做一个举例比例啦。啊，这个个人的经验谈，你才讲会出来啊。心内底这个圆线，你才会当照着这个线路，一直放出来，一直顺势，一直流利。啊，这个啥无线生有线的啊。用安尼来讲，咱比较，咱今麦来讲的，咱较早做机就是有线的啊，哦，牵电线的啊。咱买啊，有 BB 扣，啊有来讲迄个金光。金光的有无？电话大机的有无？啊，来再变小机的，哦，机机机，即马张永春换过啊，啊，即马阿龙佫较舒服咧用迄有无？内底袂神速的，敢若听电话的有无？啊，你后再用手机啊，手机啊，再佫一支一支有无？佮即马，所以讲，所有的拢一直发明嘛，发明有好有歹啊，啊，较早囡仔戆嘛嘛，伊无手机好看。即马囡仔心头就超过巧啊，到尾啊功能失去啊。所以咱人有无过去所说的八岁才读册，啊你到幼稚园都读册啊有无？啊即个读甲都一直顺啊，一直磨啊。所以讲有诶国家手机啊伊都甲禁起来，有诶甲坐会啊，则要互伊慢慢寄入来到即个自信。修行嘛是同款，拢伫三十外岁啊，爸母生咱，咱二十外岁结婚有生囝，这个亲情啊，这个感情啊，你才惊会入来咱的性情嘛。爸是天性啊，母是咱连主是的感情啊，疼囝嘛。原天原灵的本意啦，啊，这是是咱讲的天性嘛。天就是老爸啊，老爸伊是健行的嘛，家己运转着这个天清清嘛。啊，老母才生咱只嘛，这个情，这个形，这个名，万象万物嘛。啊，咱人才是伫这个万物中活的嘛。啊！你个想法亲像老爸啊，会当自建啊。这个天唔免囝，唔免某，唔免新妇，唔免咱现主持兄弟姊妹斗帮忙，天就是安尼啊。从老爸伟大，老爸刚强，老爸真光，咱即摆用啊，用咱身躯内底这个真丹啊。老爸的心啊，老母的肺啊，真愿真意拢是味啦。啊，你这若读袂破，啊，你这读较多，脑昏昏顿顿啊，拢亲像咧做乒乓嘛。黄粱梦有无？周公啊，咱孔子公有无？伊想要梦周公啊。所以讲梦是袂真诶嘛，但你思念嘛，做工哪会遮尼敖定咧安尼？互周朝安尼，因甲孔子五百年，即政治，大家拢会当遵守啊。你啊看有诶无？吼，伊咧睏，头半点钟了，忽然间好起啊，忽然间生囝，啊，遮个囝拢良才。个刷嘞，大家拢有官好做，雄雄起来无？无半项嘛，错梦就是安尼，无事实啦。但是也是想提醒嘛，你这个心唔通大嘛，心若大，你要甲治有无困难嘛？所以咱修道只有适当、适可，
四意啊，都都还好。该当做，咱就去爱去做啦。该当见的，咱来去见啦，才袂欠点啦，才袂遗憾啦。人嘛，过路尔尔，啊！你敢那从过路吃的物质有无？咱毋是无羞耻啊，甲无羞耻的人相共啊。啊，遐观念都无共啊，毋知你讲羞耻是要哪羞耻？问家己上知影嘛？你即个心要行到什么为境界嘛？为标准嘛？咱日月潭内底有米九只水鸡，头一只水鸡浮，就知影水无够啊！啊，你就要补水啊！你今仔爱困，你爱去困啊！嘴大你爱啉茶啊！修持就是修你身躯。讲的甲心，你爱做会到啊！上简单就是安尼嘛，是我家就是为遐来嘛，是咱一点力嘛。要受到这十法界十方的赞同啊！十方你爱知啊，诸恶猫有四正有为啊！哦，咱只物咧讲讲，这个顺棍有无？甲乾坤。这四个角头，你个天地爱通，或者十方十法界啊，唔是爱文字甲你杂咧啊，就是讲你个司机啦，啊你个司机迄个角头啦，甲你个脚甲你个头壳有无，拢爱交通，安尼这灵性才会当传到咱个空，啊空咱只有讲天了尔咩，地是杂秃秃个嘛。所以讲，是咱一条清澈的天性嘛。咱带伫家己这颗真心，恢复青天道灵啊，导咱一条先天意啦。咱只有道灵顺天意啦。母牛伊这么流利啊，流露它的心情啊，啊，这是咱自然的养成啊，我的心。住在这个脑髓中，自然的流出它的流量，这是自然产生，不是我个人的意见，有上苍的指令，自然达到我们的先天能量，恢复我们的真能啊，真能就是真心啊，不偏不倚啊，这是我们原来的模样，原来的面目，从归元就是像现在我们所说的，你要做到这种圆满、圆周，这是我们修持每个人所要真正的认识、认同，我们才有大智慧光同住在。这个道中，这个理念中，才不会有干渴啦，有相争啦，有相躲啦，有相排斥啦，相妒忌啦，那种情形。